韩国歌手 CL 与同门师兄 GD 交情甚好。日前他在网络上分享一张与 GD 的合照，说希望我们唠叨鬼哥哥身体健康，不要再瘦下去了。不久之后 GD 用私人账号回复说希望你变瘦，好像在偷偷讽刺 CL 身材圆润。而就在昨天， CL 又上传一张自己穿 3.4 比基尼的性感照片，仔细一看，肚子跟手臂几乎没有赘肉，身材相当好，看起来似乎是间接证明自己的身材没有 GD 说的那么重。两人逗趣互动也引来网友围观，纷纷觉得这两位师兄妹真的太可爱了。